全系女航员走出法院，对案件进度没有多谈，在父亲的陪伴下快步离开。28岁的她曾担任兆丰银行中山分行的行员5年，没有想到却在2021年被爱情冲昏头，拿出自己毕生积蓄，甚至利用职务之便盗用公款 ，A 走银行大客户香奈儿业者的存款。女航员坚守自盗圈的卷钞补钞的时候呢，盗走 A 店里面736万1300元，甚至还炫技 A 走大客户香奈儿的存款。陈姓女子前年透过交友软体认识一名男网友，对方甜言蜜语说好要共组家庭，害得她落入陷阱。从未碰过面，却相信对方说辞，帮忙拿钱投资虚拟货币，自己的积蓄全掏出来还不够，四处借钱。2021年7月，趁着与主管补钞整钞时，偷走 ATM 现金736万1300元。另外，经手香奈儿业者存款时，分了8次 A 走265万2150元。陈姓女航员总共盗走1001万3450元。二审开庭希望能够减刑以及缓刑，强调已经提出还款方案，不过法官怒批他态度不积极，事发1年半毫无进展，全案待与银行协商后再审。爸爸今天是有特地陪女儿来开庭吗？为了爱情，女航员偷走上千万，多次开庭都是家人默默陪在女航员身旁，希望能够替爱女减轻负担。航员想帮虚拟男友，如今没有了工作，还背上刑责，更连累辛苦栽培的父母。 TVBS 新闻王晨彦讯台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